妈，我带冬梅回来了。冬梅，这是我妈。回来了，一路辛苦了，来，快进来吃饭。英俊，你跟我说的不是你妈是个大老板吗？这怎么是个乡巴佬啊？冬梅，你第一次来家里，阿姨也不知道你喜欢吃什么，就做了点家常菜。来，快过来吃饭吧。对，先吃饭，走。椅子，你有没有点眼力见儿啊？冬梅，你家是哪里的？我渴了，给我倒杯水去。我给他倒去。冬梅，给。这什么呀？给狗狗都不喝。冬梅，你喝的那个水我们家没有啊。没有你不会出去买吗？你猪脑子吗你？好。不是啊，我第一次来你们家吃饭，就这几个菜啊。冬梅，咱们就三个人吃饭，这些应该够了。你妈请我来吃饭，怎么一点诚意都没有啊？要是没钱买菜，就别叫我来吃饭，装什么装啊？冬梅，这次先凑合着吃点，你喜欢吃什么下次阿姨再给你做。都吃好了吧？吃好了吗？还行吧，这跟我平时比呀、啊、差远了。哼，这平时要没有个鲍鱼燕窝的，我都不上桌。英俊，你带冬梅去沙发上看会电视，我把这菜呀、啊、放冰箱里，这天热容易坏。不是吧，我没听错吧？这吃剩下来的菜给狗狗都不吃，你要收起来、啊、真是个乡巴佬土包子呀。丫头，我看在英俊的面子上，我没跟你一般计较，你还蹬鼻子上脸是吧？你个农村来的土包子，你装什么装啊你啊。冬梅，你怎么跟我妈说话呢？我还送你回去吧。回什么回呀、啊、我话还没说完呢，难道我说错这个乡巴佬了吗？你一口一个乡巴佬的叫着，连对长辈的一点尊重都没有，你父母就是这样教育你的？我们自己在家做饭节约粮食，怎么就丢人了？倒是你铺张浪费不丢人吗？还我们是农村人，农村人怎么了？农村人勤劳肯干，我儿子真是看走了眼，怎么就相中你了？你什么你？英俊，像我这么年轻漂亮的女孩，追我的人从这里排到了法国。哼，我能和你在一起，也是你家祖坟冒青烟了。我在最后给你一次机会，是选我呀，还是选这个乡巴佬？马冬梅，我真没想到你是这样的嫌贫爱富、嚣张跋扈的女人。我现在明确地告诉你，我选我妈。还有，我告诉你，我们家不欢迎你。现在请你给我滚出去。英俊，你想好了，我可是城里人。没听清楚吗？滚。